其实止鼾贴它只是把我们的，也是我们的鼻翼把它撑高。因为有时候我们会打呼啊，或者说有时候我们讲的那个呼吸中止症，其实就是我们的鼻腔或是我们的呼吸道就是塌陷，或者说肿胀，最主要就是还是阻塞啦。所以有时候有些人他会鼻塞，所以造成打呼，或者说比较肥胖的人他肉多嘛，所以有可能会有打呼的问题。那这种情形的时候，我们用止鼾贴其实就是让他的呼吸道通畅，那呼吸道通畅自然他就不会有打呼的问题。所以止鼾贴对某些人来说是会有效，可是如果他鼻甲特别的肥厚，或是说他的鼻塞特别严重，这个时候可能就需要靠药物来协助了。其实打呼很多都是因为我们一些长期性的过敏，或者说我们长期性的一些鼻塞状况，所以变成说我们的鼻甲特别肥厚或呼吸道特别的不顺畅，那或者说体重过重，这些其实靠药物去解决它的状况，比如说喷一些鼻塞的喷剂啊，让我们的鼻黏膜充血的情况缓解，或者是说如果它是肥胖，那我们就积极减重，其实这个就会达到解决打呼的问题了。那特别累的时候，有时候我们肌肉神经比较放松嘛，它肌肉的张力就变得比较失去，所以它可能就会变得相对的来讲比较塌陷一些，就容易会有这些打呼的情形发生。最主要其实还是来自于呼吸道的不顺畅啊。有任何问题，叫我伟哥给你问。